大家好，表量与矢量是最基本的物理概念，是学好物理学的关键因素之一。表量与矢量的特点是什么？下面详细讲解这个问题。表量有大小且同类物理量间的运算只遵守加减运算。例如图一 A， 这是一个汽车里程表的图。汽车里程表是用来记录汽车行驶时汽车行驶的距离，其所显示的数据是汽车出厂后汽车行驶的路程，单位为公里，而出厂后汽车行驶路线即行驶方向是千变万化，不管汽车行驶方向如何变化，里程表所显示数据是汽车实际行驶距离的多少。这个数只与汽车实际行驶距离多少有关，与汽车行驶方向无任何关系，而且汽车也不是一直行驶。里程表所显示的数据是汽车在各个行驶过程中行驶路程的累加的结果。当汽车行驶一定距离后，需要维护这个路程值是汽车维护时里程表所显示的数据与上次维护时里程表所显示数的差值，因此这个数是个只有大小无方向且遵从加法与减法运算的物理量。图一 B 所示，这是一个圆柱体，右侧图是这个圆柱体展开剖面示意图，它是一个长方形，而对应这个长方形底边的长度，它等于这个圆柱体的周长。当然，可以在圆柱体上来取一点，沿顺时针或逆时针对其周长进行测量。不管顺时针还是逆时针对圆柱体周长进行测量，它们的值是相等的，都等于这个长方形底边的长度。也就是说，在这里这个长度它是一个有大小无方向的物理量，是一个表量。面积是用来表示二维空间中物体所占平面空间大小。图一 C 所示是一房子，它由屋顶和四面墙组成，这个四面墙形成了一个长方体，也就是说左边的墙对应的面积与右边墙对应的面积相等，前墙对应的面积与后墙对应的面积相等。因此如果知道了左面墙对应的面积是 A， 前墙对应的面积是 B， 那么整个四面墙所对应的面积便是2乘括号 A 加 B。 如果呢右墙上还有一个窗户，它的面积是 C， 那么这是四面墙所对应的面积便是2乘括号 A 加 B 括起来减去 C。 那么在计算墙面面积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左边墙、右面墙、前面墙、后面墙，各墙它们所
对的方向，也就是说它们的朝向是不一样的，但是这个朝向并不能影响计算四面墙它的总面积。它的方法就是加和减。因此在这里这个墙对的面积或者是面积，它是一个标量。第四是银行中的存款。银行中的存款表示的是某时刻之前客户在银行中存钱多少，而存钱多少用一个数字便可以完整的表示出来。当这个数是个正数的时候，表示客户在银行中拥有多少钱。那么如果这个存款数是个负值，则表示客户欠银行多少钱。当客户存钱时，存钱之后的存款数额等于存款之前的存款数额加上个客户存入钱的多少。那么取钱时呢，取钱之后客户在银行中的存款数等于取钱之前客户在银行中的存款数减去个客户取出钱的多少。因此存款数额除有个多少外，它的运算还遵守加减运算，它是个标量。第五，电流。图二说的是以直流电路一端我们标为 A， 另一端标为 B， 某时刻从 A 端流入的电流是 I1 和 I2， 从 B 端流入的电流强度是 I3、I4。此时呢，该电路中电流强度是多少？该问题中有的电流从 A 端流向 B 端，那么有的电流呢从 B 端流向 A 端，它们的流向是不同的。相对于 A 端 I1、I2 是流入的， I3、I4 是流出的。那么为求的流过导线电流的大小，可规定从 A 端流向 B 端的电流是正的，那么从 B 端流向 A 端的电流变为负。据此呢， AB 电路中的总电流大小可表示为 I1 加 I2 加 I3 加 I4。 若该数值大于0，则表明呢电流是由 A 端流向 B 端的。若这个数的结果是负值呢，则表明电流是由 B 端流向 A 端的。若为0呢，则表示电路中没有电流流过。在直流电路中，电流的流向只有两个，一个是流入，一个是流出，它们的方向完全相反。为求电流之和，只需要规定这两个方向中一个方向为正，那么另一个方向为负。求总电流时，对于与规定正方向
相同的电流进行减法运算，对于与规定正方向相反的电流进行减法运算，便可求得电路中的总的电流。该过程中取哪个方向为电流正方向，它只影响总电流数值的正负，而对总电流大小没有任何影响，也不能改变计算过程中电流节间的运算方法。其数值的正负除表明电流的流向外，没有其他含义。电流计算只遵循节间运算规则，并且只用一个带有正负号的数，便将电流的情况完全说清楚。因此，电流是个表量。表量的运算，表量之间的运算遵循一般的代数法则，也就是节间乘除。但是该类节间运算所涉及到的物理量必须是同类型的物理量。计算时同类型物理量必须具有相同的单位。表量之间的节与间，一座房子由一卧室及客厅组成，其中卧室面积为20平米，客厅面积为50乘10的4次方平方厘米。虽然这两个数是同类型物理量，但是它们具有不同的单位。计算房子总面积时，首先将它们划为同单位物理量。50乘10的4次方平方厘米等于50平方米，这样该房子总面积等于20平米加50平米等于70平米。客厅与卧室面积之差为50平米减20平米等于30平米。这里不管是20平米还是50乘10的4次方平方厘米，其标准对象都是房屋面积这类物理量，但是它们具有不同的单位，因此首先必须将它们的单位换成相同单位，然后才可以对它们进行减法与减法运算。将热量 Q1 注入一个密闭容器，由于某些原因，注入热量时有 Q2 热量从容器中流出，该情况下容器增加的实际热量为 Q1 减 Q2， 此处的 Q1 与 Q2 描述的物理量是同属性的物理量，且具有相同的单位，因此它们可以进行直接运算。表量之间的相乘：一、市场上大米价格为每斤 0.5 元，若购买100斤大米，需支出的费用为 0.5 元每斤乘100斤等于50元。大米价格与其多少均为表量，这两个表量相乘，最终得到一个有意义的表量，即支出费用。
而支出费用的单位由相乘两个量的单位共同决定。应注意的是，这三个量之间是相互关联的。只要知道了其中两个量的大小，便可求得第三个量的大小。第二，若两个或多个没有任何关系的表量相乘，得知毫无意义。例如10个苹果5盏灯泡。当这两个表量相乘时，所得单位是苹果灯泡，该单位是个没有任何意义的积。第三，一辆普通车辆的市场价格为1万元，若购买2辆这样的车，其环费为2辆乘1万元每辆，等于2万元。此处呢，1万、2和2万这三个数也是相互关联的。是矢量，矢量是一个既有大小又有方向的物理量。例如，某物体处于静止状态，为将其从甲地移到乙地，必须给物体以力的作用，而作用力的方向决定物体朝哪个方向运动。作用力大小决定其运行时间的长短。为描述力的作用效果，必须同时指明力的大小和其作用方向。只有知道力的这两个属性，才能完整的描述该物体在该力作用下的详细运动特性。在物理学中，有许多如力这样的物理量。为完整的描述其作用效果，不仅要知道其数值大小，还要知道其方向。方向这一特性最终使得这类物理量之间的计算不再遵循一般的加减运算规则，而遵循一种特殊的运算法则。这种特殊的运算法则就是矢量运算法则。表量与矢量之间的比较，同类型物理量之间的比较。对于表量，只要两个量的大小相等，这两个物理量就相等。对于矢量呢，除大小相等外，两个物理量的方向还必须一致，即大小相等、方向一致的两个同类型物理量对应矢量才相等，否则这两个矢量不相等。若这两个矢量大小相等，方向相反，这两个矢量互称为负矢量。矢量的显著特点是，可以沿原矢量作用线方向平移矢量，平移后的矢量与平移前的矢量，其大小和方向都不变。平移时沿原矢量作用线方向平移，平移前后矢量的作用效果不变。平移后，如果矢量偏离原矢量作用线，即使平移后的矢量与原矢量相互平行，但是矢量的作用效果将发生改变。因此，
评议时一定要沿原矢量作用线评议矢量，如图 3a 所示。力 F 作用于物体上，这个力的作用线通过了物体的直心，那么在这个力作用下，物体做纯直线运动，也就是说做纯平动，没有转动。此时物体各点的运动状态完全相同，直到物体上任一点的运动状态，便知道物体整体运动状态。评议时，若力的作用线偏离原力的作用线，如图 3b 所示。评议后，力的作用线不再经过物体的直心，不再经过物体的直心。结果是呢，除做平动外，物体还要绕其直心旋转。因此，物体上各点运动状态不再相同。也就是说，评议前后力的作用效果发生变化。只有沿力的原作用线进行评议，力的作用效果才能保持不变。任何物体都有反映其自然属性的物理量，这些物理量都有单位，具有明确的物理意义。因此，选定物理量之后，依据其大小，物体数量方面的自然属性就被确定。例如，房屋大小属性，只需选取房屋面积，就知道房屋空间的大小，这类量就是表量。至于像力这样的物理量，除了用牛顿指明力的大小外，还必须指明力的作用方向，如图4所示。飞机起飞时，在竖直方向上，当空气对飞机向上的升力大于飞机本身的重量，并且飞机所受向前的牵引力大于飞机所受到的阻力时，飞机才能加速并起飞。降落时呢，当空气对飞机向上的升力小于飞机本身的重量时，并且呢，飞机所受阻力大于飞机所受牵引力时，飞机才会减速并安全着陆。像力这样的物理量，除指明其大小外，还必须指明其作用方向，才能描述其作用效果。表量与矢量间的区别，表量只需指明其大小，无关方向，而矢量呢，需要同时指明其大小与方向，只有这样才能知道其作用效果。除此之外呢，它们的计算方法还存在不同。